天空灰得像苦果。今天是一个大阴天啊，天空的颜色是莫奈灰的。昨天有教你们捕鱼中织网的操作和步骤，还记不记得？不记得的，先去回看一下昨天的视频。来啦，这一网网爆上来了，感觉还不错哦。哦吼，熟悉的一大包螃蟹啊！这些银色小条一直在跳跃的啊。这个是竹荚鱼，大眼鲷天天见。来，鬼子放下学。他们以为我很长。呀，放血的目的是排酸去腥啊，放了血的鱼呢，可以用来做刺身。这两根竹荚鱼，你看。这两根竹荚鱼够大够肥吧？下好网，作死卷阳鸡。美网的必修课挑货开始啦！在北面呢，这个剥皮鱼产量非常低啊，很少，不像在南面一样，一网下来8、9箱、10来箱。剥皮鱼你们都很熟悉啊，就是你们所谓的耗饵鱼。这个小剥皮呢，肉质挺细嫩的，还是挺好吃的。这有条老虎鱼啊，最近都没见到这个老虎鱼。这老虎鱼学名叫做鹤昌幼啊，这个鱼适合做鱼汤的，非常适合给宝宝吃，营养非常丰富。然后它背鳍上这个字呢，没有毒，没有毒，没有毒。重要的事情说3遍啊！今天拿这个老虎鱼做一个鱼汤，教一下你们啊。先来生个火，难道没有其他设备，只能用一个炭炉。如果等下做失败了，那一定不是我的原因，是锅的问题。让这个炭火燃烧一会儿，我们准备一下材料，姜蒜切一点，然后准备一些肥肉。再来有请今天的主角老虎鱼啊！老虎鱼学名叫做斑鳍幼，前面说错了，更正一下。因为这种幼科的鱼呢，长得都差不多啊，名字容易搞混了。头上有刺，背鳍呢也有刺，处理的时候比较扎手啊，需要小心一点。老虎鱼先去一下鳞啊，处理一下，把鱼的内脏取一下。这一个呢是老虎鱼的胃啊，也就是我们平时说的鱼肚，就是这一块，这个少东西别浪费了。把鱼鳃拔掉啊，再改一下刀。这样子一条老虎鱼就杀好了。你看它这个肉质啊，晶莹剔透，看起来非常的诱人。把鱼清洗一下啊，一大一小2条鱼，送兄弟上路。道路少量食用油啊，加一点肥肉提香一下，加入姜蒜，加入老虎鱼哦，煎一下。鱼肚也一起煎啊。淋一圈料酒啊。鱼翻个面。加入开水哦，一定要开水。盖上锅盖。这边鱼货已经挑完了，开始清洗了啊！
这一网呢还是大螃蟹加一些小螃蟹，把这浮沫撇一下啊。这个汤为什么出来不是奶白色的？哪个环节出错了？一定是锅的问题，火力的问题。这个炭炉火力不是很猛，那先去打包纸盒螃蟹，干一下活，让它慢慢包。With a note that said I'll love her till I die. And when we buried him beneath the willow. 这谁要是收到这4个螃蟹一盒的，他该笑死了，全是顶盖大的螃蟹挑出来的。这螃蟹呢都是活蟹打包的啊，公蟹呢又个头比较大，力气比较足啊，其实打包挺难弄的。还要小心它咬到你的手。看一下这锅汤炖的怎么样了？哇吼，成功了啊，没有翻车，热气腾腾的。你看在这样一个冬天，来一碗这样的鱼汤，是不是舒服？根据个人的口味啊，加入一点盐。我们来尝一口试一下。Find a drink or pain away a little at a time, but she never could get drunk enough. 这个鱼汤把所有的鱼肉的鲜味都融化到汤里面去了。这个汤色是这样的奶白色，非常的浓郁，把鱼肉啊进行了一个升华，简直太棒了。可惜船上没有豆腐和小葱啊。汤终究还是差了一点点意思啊！你们在家里呢，可以加点小葱和豆腐。鬼子打包辛苦了，来一口汤暖暖身，好不好喝？来来来，加菜啦！今天中午啊，生呛石蟹、生呛琵琶虾，还有这么多菜，我还特意炖了一锅汤。来，老牛尝一下我这个汤。哎呀，好喝，好喝不好喝啊？好喝啊，还不错啊。好了，吃饭了啊，今天就这样了，拜拜。手的你呀，右手的你呀，只记得花衣裳。世界本该是你真实的模样。左眼的悲伤，右眼的倔强，看起来都一样。原来你就是我走失的。